打一辈子星际，做一辈子朋友。好的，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这一期来自于韩国选手 FOGG 在美服的天梯第一视角。那么第一张地图来到了夏古拉斯高原，他对上了应该是一名虫族选手。那么四哥，哎，这是戴了一个，哦，我以为他戴了个帽子呢，后面是一个 Red Bull 红牛的这个标志啊，后面有点红，我以为他戴了个圣诞帽。那么四哥呢，可以说是人族这种一波流非常猛，然后运营也不弱啊，反正是综合能力非常强，尤其是他的一波流，四哥的一波推啊，基本上是任何选手都挡不住的，当然如果挡住了你就赢了，但是那么不容易做到的一件事情啊，看看这个美服天梯上的朋友们能不能做到啊。这张地图首先四哥是摆下了自己的补给站啊，这个 TVZ 的话还是选择一个堵口的开局。我们看到这个左下面也是有一些后面这专门应该是放的他们战队的这个赞助商吧，可能还是给他们战队的一些广告的东西做一下，放一个 BB 堵口，完全堵口的话有可能放下气矿，如果放气矿的话这张地图是很适合做女妖的，看看四哥会不会选择用一个女妖的战术。好，听到英文的这个星际争霸的这个语言配音啊，也是很舒服啊。想当年打星际一的时候，大家应该都是听的是英文的比较多。好 ，Overlord 从左边飞过来，没有放气矿。那这样的话还是一个双矿开局，并没有选择上来就打那种一波推。但是以四哥的性格，爬升科技是绝对没有问题的。放下二矿以后，他有可能就单兵营直接爬科技，双气一起 ，VF 重攻一放，接着就是机场。很多人族玩家是很喜欢这个四哥的，有些观众说了，最近这个人族除了 Tiger 赢了 MC 以外，好像总是输啊。确实，看看韩国选手的第一视角，在天梯上肯定是有输有赢的。看看能学到一些什么东西，因为毕竟我们没有他们打得好，可以虚心的学习一下。好，四哥这个非常喜欢框选，我们可以注意一下这个韩国选手在框选的这个框的范围啊，他们长方形的框每一次框选的这个距离都是非常相近的，然后这个正方形的框呢一般是用来选择部队的，然后长方形的框是选择矿区，来看一下大概有多少农民，正方形的框呢就是选择部队或者是一个局部画面使用的。然后如果他们长期非常有效的都框的是一样大小的话，在这个比赛到进行到激烈的过程的时候，那就非常不会出现这种误操作，非常的准确的框选出自己要选的单位，这也是韩国选手在这个方面特别训练的。我们中国的选手呢，至少以前我在这个去年在 NV 俱乐部的时候呢，就是 NV 俱乐部的队员，像当时他们是西瓜 Maxide 包括 COM 都是在使用这种方法在训练，这种方法呢也是学习韩国那边比较优秀的一个小技巧，让你在手速非常快的时候还不会框选错误。后来到他们到了 IG 以后呢，依然是沿用了这样的训练方式，就包括他们去韩国训练的时候也是可以学习到韩国的一些不错的经验。好，果然放了重工厂。那这张地图双方出这个点位，人族真不探路，你真是胆子巨肥啊，就补一个地堡，这个其实是很危险的，大家我觉得不要学四哥啊，这四哥的水平在我们之上，他可以这样干。就像有时候我们说 LoveTT 可以那么偷，为什么我偷就不行，这就因为我们水平还是有差距的。所以说像这种开局放在咱们国服天梯里，基本上四哥已经跪了呀，对吧？一波流打过来就三个枪兵，这就是到宗师组以后默认对手不是 Rush， 如果是 Rush 的话，哎，输也就输了，我们练的是运营，对吧？好，火车压出去，这是第一次的有效侦查。这边果然是放了一个科技实验室的机场，那就是一个女妖。两个火车先压出去，没有看到狗，而且虫族比你还偷，连狗都不出是吧？哦，两皇后，看一下三矿应该是有了，去三矿看一看。
哦，终于发现了一个泽格令，上去看，哎，没有，好像也没开在下面。嗯，这样的话虫族三矿比较慢，人族的两矿运作是非常开心的。第一个女妖也是见到了，四个火车看看能不能溜进去，强溜一个地堡，三个女皇，很好，三个火车进去了。这边补位，防止你突破，这时候要操纵一下农民，杀掉一个，两个火车看能不能撤退回去。好，在二矿再找点便宜，想赌。哦，这女妖已经出来了，我们听到了女妖的配音，啊，英文版的配音真的是很专业啊，很俏皮，人族的配音。哦，女妖飞过去的时候也被发现了，不过这个时候还没有隐身，应该。来看，先骚扰一下农民，一个 double kill tribal kill， 好，四个 ultra kill 了啊。现在你要强行的击杀，然后选择了隐身，那边地堡往这边爬了一点点，这样才可以反隐。这个女妖的配音应该是尹飞的配音啊，感觉是，听声音是非常像的。重工这边放在路口，已经有一个满血的女妖又到前线，连续又补下四个兵营。哇，四哥这个科技兵出了一段以后，马上开始爆兵，而且他选择的是。中工厂没有挂附件，可能还是不打算出坦克。现在两个基地重新拍下，现在是两矿四基地的节奏。我来看一看四哥现在的这个对 TVZ 的研究啊，因为出女妖的 TVZ 可以说是小于30%的。像四哥这种比较喜欢打骚扰打一波的选手比较善于，但是看他现在做了四个基地也不像是一波。虫族如果这个时候才放下三矿的话，这已经是巨大劣势了。虽然说死哥人口不高，62人口，但是运营起来这个新补些四个兵营爆兵是非常快，又拍基地各种拍。好，五个兵营全力铲兵，终于是挂科技附件。接下来应该有坦克来协防，坦克协防还是 TVZ 当中非常至关重要的。就算你放弃了这个枪兵，我估计也不能放弃坦克。好，来二矿再骚扰，H 在这里。我们这个四哥的背景音乐放的也是非常有激情，很多选手是喜欢使用一个非常舒服的音乐来打游戏的，这样也有不好之处，就是容易听不到像虫洞这样的事情。这个很多选手也是惨死在这个上面，当然可能他们让自己更热血一点，更激情一点。三矿开始采集，同时赶走对手一个奥拉的，并且击杀。这个一攻一防应该快升完了吧？我们注意一下，四哥他是并没有把血条打开的。是利用框选还有 out 来看血量。哦，女妖可能想找三矿的便宜，坦克是优先出了。哎，注意这边有一波小狗想溜上来，但是这狗感觉有点送啊，就有两个医疗艇，这么多枪兵，这波狗打得很不明智。看来这个虫族选手应该也是 Aether 啊，也是战队的选手，并不是一个LLL 很痛苦。这样的话三矿农民被这个女妖真是杀爽了。三矿没有防空啊，这个问题太大了。感觉四哥还是在美服上当中啊比对手的实力上稍胜一筹，一把定住，然后紧接着三个弹把他清掉，那个女妖终于是英勇就义了。好，接着是一波，我们听到了这个坦克的标准配音啊，这确实是星级一样的配音。
恍罗这么多。这个女人的声音真的是非常的熟悉。两个坦克重工厂生产自己的两个重工厂生产自己的坦克，这个四矿先清理掉，同时拉一波兴奋剂过去准备去拆矿，但是这边很有可能有一个感染。刚才的感染去哪里了？一把定，果然是定住，然后这波兵被吃掉。这样的话只杀掉了一个开矿的农民，可以说还是小亏了一点。现在是三矿五基地，这个采集上确实是很不环保，很快就会被采光。坦克也是在地图中央架起，同时放下一个新的基地。现在是四矿五基地了，四矿六基地，然后再放下一个基地就是四矿七基地。这个运营上已经完全超出了虫族一个级别，这应该是一个非常大的差距的对抗。四哥属于在美服横扫，又拍下三个兵营、四个兵营、五兵营，这样的话达到一个十兵营、十五兵营应该是。这波双线的空投降落下来以后，那边有一个地堡，坦克全部架起，地图中央怕你这时候不打双线，跟我直接反扑。不过虫族还是救了这两片矿。哎呦，这个基地拍起来就成了我们当年讲的，这个人族打到后期就要十个基地以上，扔矿罗采钱，农民就可以送了，就采采气就可以了。采钱全部靠矿罗，能量无限多。别看四哥这么大的优势，他在每个该补防空的地方都补了。好，现在开始清军坦，坦克也终于是要架一下了，如果不架的话容易被对手一波吃。坦克不架吗？可能对手人口反扑溜过来一波狗，然后虫族选择换家，人族感觉把那片矿给你又能怎样呢？取消掉正面战场，推过去家里面防守，那人族防守阵地防守的话是绝对不会怕任何人的，防守是人族最强的。这坦克如果架在这里的话，你想反扑也没戏。那边看一下，干尸虫扔蛋了，有狗蛋的组合，后面来牛了。三本的科技虫族也是到了，因为是游戏时间已经到十七分钟。这个二矿掉了，二矿剩的三本也被点掉。接下来要如果点掉对手的科技建筑，就可以让对手不能出科技兵了。家里面看一下，虫族是毫无抵抗能力。此刻的整体部队都在这边，这边飞到一个岛矿，这就是人族在这种局面上的优势。不过正面战场感觉牛还是能占到一点便宜，但是后面刷的兵也能挡得住，四哥现在一点都不慌啊！果然是用矿罗开始采钱了，虽然很穷，但是我们不屈不挠。点掉那个牛，哇，这个牛防御力确实高啊！四哥的这个坦克可能是没攻防的吧，那留两个坦克，把这感染虫全部点掉了，这样的话虫族很亏。人族基地飘一飘，兵飘一飘到别的地方，又是一条好汉，重新建立自己的根据地。好的，这样的话虫族的主要的两片矿被点掉。我看上面地图左上角那块四哥有一个单位，是不是一个医疗艇？没人打他。牛塔要掉了，不过可能虫族还是偷偷出了一些牛，虫族选择回救。四哥这边这么多基地下来以后真的不怕。这是三矿，这是二矿，虫族的部队可能会回救。钱很多，立刻恢复一个生产，而且虫族这次兵离开以后，人族的这个主矿他再也进不来了，下一波兵出来以后，虫族那点兵已经不够看。看这一波交换之后，四哥的这边的部队好像被吃掉了，这几个感染虫打枪兵还是比较给力的，但是虫族也只剩下两片矿在采，而人族来说呢，只有46人口，也并不多呀，就是建筑多。虫族得把所有的建筑重新补，因为主矿跟二矿的关键性建筑太多了。死完那波兵以后，四哥就锐降到40多人口，现在补到50多，但是虫族我觉得更惨。虫族的那点有生力量实在是
敢恭维了，这坦克一架再也冲不上来。好 ，attack。那片矿偷的真的很滋润 ，Overlord 也没看见，他重新起了一片气矿。啊，我就说这边是个医疗艇，一直有视野。这边看一下，选择一个空投四个光投。这七个兵出兵足够压制重组两矿了，重组放下了一个三矿，这几个光头是不是能去寻找一些机会把那个三矿点掉呢？一个医疗艇可以带八个农民，四个光头，用矿螺砸在这边。哎呦，这边被打掉了，这俩矿螺真尴尬呀！医疗艇把矿螺装走吧，这边一波空投。来一点小狗就可以清理掉。重组这边没兵，抢点基地，抢点基地吧。点狗，点基地。四个光头这时候输出是很高的，人族应该是有三攻的。抢点 ，OK，Nice。啊，光头哥拆基地的能力虽然一度被削弱，但是还是这么强。啊，这个 Overlord 的也被点掉，通过一船兵的。回救啊！这个岩石已经很危险了，甘尔虫过来，那里有个坦克，你敢信吗？间谍呀，这是路灯级坦克呀！那个坦克最可气的是还没有攻击那个甘尔虫。现在这年头演员太多了，这个坦克到底是哪一波的？路灯型，一对狗跟上去，这个坦克被架起，终于是被发现。又来了，准备继续拆你的三矿。好，那这样的话，你的小狗在那里，我就从低地下面打。哦，被定住了，活活定死。感染虫的一波围剿。好，光头还是带走吧。这波虫族本身在矿的数量上是比对手少，经济也比对手差，此哥运营的有点过了。而且一波换家呢，虫族是很好的。把这一波劣势是搬了回来。现在光头出的很多，打牛会非常快，而且光头也不会被，也其实被感染虫也克制，毕竟也是重奖，准备找四矿的麻烦。坦克架起，注意一下感染虫的能量现在看不到，这是四哥 out 看了一眼。好，两边的部队这边要包夹四哥的整体部队，牛上来了，漂亮。这样的话，小狗做了很多的肉盾，然后感染虫扔两把电，感染虫全部死，还有剩下一个。好，光头甩这个牛头，这换完了以后，人族还有114人口，虫族这片矿又要掉，抢点矿，漂亮。不过这个虫族已经打得非常顽强了，如果刚才打正面的话，虫族是绝对打不过人族那波整体的部队的，而且人族兵线又那么近。但是打换家，虫族反而是占到了一些便宜。但是四哥的多线运作也是毫不吝啬的。这虫族狗还真是不少，很顽强。虽然又丢了片矿，但是虫族从未放弃。打到了26分钟，一把雷达扫过，三条狗点掉。啊，这个掌控视野掌控的不错。啊，终于是放下，拉两个兵过去把那狗清了就行了，拉些农民过来。 Boom baby。 好，看虫族这一波没有感染虫，这个阵型是绝对冲不了的，虫族要 GG 了。哎呀，这波换完了以后，人族的部队还剩了很多。这我以为自己打自己坦克呢，原来坦克那里有条狗。虫族没钱了，冲他没有出感染虫，这波冲的就不冷静啊。就有一个感染虫还脱节在这里，在树林里面被遗忘的，被遗忘者。这边还有一个吗？被遗忘者很多。这边有一把定，刚才感染虫为什么不跟上呢？既然有感染虫还有这么多，如果跟上的话，那一波可能就把人族的整体部队吃掉了。
成都这个失误太严重了，人族又再次爆到168人口，双方进行了一个决战。哇，这波弹很多，但是人族又拆掉对手一片矿。哦，这边已经没有狗了， has left the game。 我们恭喜四哥在这场天梯的对抗当中是获得比赛的胜利。 defeated。好，双方都是宗师组的选手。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直播的时候，有1812人在观看。哦，四哥的频道叫做 4GG， 同时在那个 N3D 的 .TV 的这个聊天室中也跟大家在互动。好的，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今天的广告时间。那么少帮主带来的第一款商品是来自于人族标志的项链坠饰，那么第二款商品是来自于三个种族的亮银打火机啊，这个也是把三个种族 logo 以及 StarCraft 2的 logo 印制在上面。第三款商品呢是来自于人族主题的蓝色大和战舰的背包啊，是单肩包，可以放笔记本电脑、放书、放其他东西等等。好的，如果喜欢的话，就登录少帮主的淘宝店，少帮主点淘宝点 com。好，选择一首歌曲，因为第27首歌嗨嗨是太嗨了，在这种没有遇到对手的时候，不激烈的时候听嗨嗨不好。原来四哥还是喜欢听女孩子唱歌，特意切换过来。好，再次搜索到对手，对手 VP， 哇，这是副总裁呀、啊、Ben Q， I Knight 是吧？啊，过来哈粉。哦，四哥用的马甲。对手不认识，来自于 BenQ 的副总裁，总裁也会打星际。这两天那个今天吧，是这个电商大战，相信大家也是非常的关注。后来看了一眼，这个无论是京东还是苏宁，价格上都不低，其实什么当当啊。国美啊，尤其是国美是比大部分产品比京东跟苏宁都低的，非常的夸张。两个打价格战的人居然不是市场最低价，所以说大家不要被蒙骗了。好的，我们来看看这张地图，来到了烟霾深谷。好的，同时呢跟大家也是预告一下，本周六啊，这个贵州地区，贵阳地区或者贵州离贵阳比较近的朋友们可以到这个，可以关注一下，有一个 HAD 的在贵阳举办的比赛，是亚青赛，好像是电子竞技的，也是由贵阳政府支持来举办的，非常的有具有代表性。同时呢会有 DOTA星际争霸二还有魔兽争霸三三个项目的比赛进行。据我了解呢，这个魔兽那边应该是有四个选手，然后星际有四个选手打四强，然后 DOTA 也是四支队伍打四强。星际这边去的选手呢是 IG 战队 MaxSad、 IG 战队西瓜，还有天路战队的音飞，还有一个是谁来的，好像 WE 战队的吧，我也不记得了啊，反正是四个选手也是去争夺冠军10000元的奖金。那么在这个地区的朋友们可以去现场，有机会的话现场去观战一下。那么星际争霸二项目的解说呢是由我和龙哥我们两个搭档为大家带来。同时呢喜欢 Sky 的朋友也可以到那里去现场的，有 Sky 的自己的书啊，这个非常有意义的自传，当 Sky 成为李小峰这本书的一个签售，所以说喜欢这些项目的朋友可以关注一下。
那么其他地区的可能就要看网络直播了，也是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支持。哎，这也是很可惜，这个周末本身北京区 WCG 也是开赛，就只能是去不了了，而且约了很多的朋友在 WCG 见面啊。去年我的第一轮是斩落 PJ， 今年看来是无缘参加北京赛区了，希望朋友们能够，北京的朋友们在北京赛区能够发挥出好的成绩。好，这边看到了是一个单兵开二矿的开局，跟上一局比较相似，而且补了一个地堡，对方是神族，神族追死了对手一个 SCV， 而神族的二矿并没有放，人族二基地已经好了，这里四哥放下了三基地，对手没开矿的情况下，四哥是放下了三基地，真的是霸气的一匹啊。26人口开始拍四个兵营，这个四哥经济上是非常好的，接下来但是危险的系数也极大，如果对手现在打一波 4BG 就走远了呀，已经5分45秒了，这个时候如果是一个 4BG 直接开门过来一个地堡就极其思密达，但是一旦对手不是四兵营或者说是单矿的 rush 的话，四哥这个开局两矿三基地再补的兵营，那就是完美的一个运营开局，就是人挡杀人，佛挡杀佛，练就一身佛山无影脚和还我飘飘拳。36人口，四个兵营放下了一个科技实验室，两个地堡，四哥不舍得撒一把雷达，三个基地都不舍得撒一把雷达，看一看好歹知道一下人族，果然来 rush 了，拖上农民 SCV 全力的动上，哦，对手的这个追猎者进了狼窝，这狼窝你可能出不去了呀，围剿，接下来就是 SCV 顶在那里围剿，闪烁 blink， 四哥危险了，这个有 blink 的话你这个开矿真的要被虐惨了，好，全部都闪掉，刚才为什么不第一时间闪上去呢，可能怕毒死，但是这两个地堡加 SCV 修的话还有的打，但是只要光头跟枪兵出够了就挡住了，这 blink 闪到那里没道理啊，对手家里面那么大空间非要退出去，那这样的话就给对手太多的机会，单矿一波的 blink 被四哥挡住了，我感觉挡的也是有点莫名其妙，这基本上挡不了了，你这个人族的 MM 部队多了以后你没有这个群伤是绝对打不过的。一场 TVZ 之后接着 TVP 打的都非常的霸气的运营，来了最浪的顶在前面，先拆掉一个地堡，看第二个地堡能不能修住，哦，这边闪烁追猎再操作，那这样被耗下去的话人族巴不得你这样跟我打，我只要多补几个地堡神马都是浮云，哎呦，闪到这边了，这我觉得神族选手有点冲动，闪用闪烁操作，闪烁之力的操作，但是我感觉他还是损伤了一些东西，哎呀又被点掉一个，四哥的 MM 部队已经很多了，他果断拉出了地堡里的所有的兵，刚才 go go go， 又闪上来了，这可能还是带 OB 的闪烁追猎，要不然这块是没有视野的，点掉那个 OB 非常舒服，闪烁追猎在操作，四哥后续的兵我看闪烁的操作强点我对手的闪烁追猎，在强点光头，我四哥的二矿农民已经死的差不多了，光头点掉以后闪烁还剩很多挡不住了，但我感觉四哥就算二矿飞起来也能打呀，这个四个兵营爆兵也不是吹水的啊，人族还是把对手赶走了，神族的血量并不多，这个时候没有 OB 了，所以说把二矿农民消耗一些就好，闪烁再跳消耗对手农民，四哥守的真的很艰难，40人口
神族应该是一波打到底的，但是有一点好处就是，如果说神族那矿采干了的话，人族就赢了。人族这可是两片矿，我们注意一下，人族的主矿已经采干的差不多了，11分钟，一般会采到13分钟到14分钟的时候，如果农民饱和的话，13到14分钟肯定要干了。点掉 ，Zlot 很多，看一下强点对手的光头，闪烁追猎，哎呀，闪烁追猎这个操作出现一个小失误，跳下去的闪烁追猎是打不到对手的。四哥把地堡都卖了，这个卖的有点猖狂。来了闪烁，我感觉危险了，这个没地堡，这兴奋剂拉一针就伤一针啊，这神族现在就逗着你，你拉针兴奋剂我就走，我是赚的。死哥还好是有这个三个基地在撑着，即使农民不够多，矿罗也够多，采钱是非常的快。神族这个时候还在坚持单矿打到底吗？闪上去，哎，这一波闪的有点冲动啊，光头哥输出非常好，这样的话神族利用一个小失误给了人族一些机会。 Blink 再跳走，人口依然是51，四哥的这个人口上限一直卡过73，从来没有再补过。不过三个基地的人族总是要比神族合适的，很艰难。闪上去开始偷袭主家，拉一针兴奋剂，这有8秒钟，8秒的 CD 闪走，两边的一个偷袭，人族这个应该分一点兵了啊，果然是上面留了一点兵，果然对交换，哎，这个兵不能打，神族太亏了，这样打，哎，这样的话四哥稳了 GG。 我们恭喜四哥是战胜了副总裁，获得了这场比赛的胜利。没开二矿，果然是单矿打到底，死个威武。两场非常精彩的对抗，让我们看到了宗师组这样的对抗，这单矿的神族一波打人族的两矿开局已经是打得非常出色了。好的，那么今天的这两场第一视角的人族的这个第一视角的解说呢，给大家带到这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后来可以持续关注四哥的第一视角的内容。接下来下一期我们将带来后面的节目。